人情似纸张张薄，世事如棋局局新。平居闹市无人问，富在深山有远亲。不信但看宴众酒，杯杯先敬福贵人。门前发山高头马，不是亲来也是亲。门前抱根讨饭棍，亲戚故友不上门。世人结交须黄金，黄金不多交不深。纵令人裸赞相许，终是悠悠鲁行心。有情有酒多兄弟，即奈何曾见一人。酒肉朋友朝朝有，无钱无势亲不亲。相逢好比初相识，到老终无怨恨心。胜去为王败者后，只重衣冠不重人。三贫三富不到老，十年清白多少人。再观三日人问我，离观三月我问人。古人不见今时月，今月曾经照古人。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向阳花木易为春。谁人背后无人说，哪个人前不说人。百炼化身成铁汉，三间其口学金人。十分伶俐使七分，长留三分与儿孙。如若十分都使尽，远在儿孙近在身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世上新人改旧人。君子乐得做君子，小人枉自做小人。山中自有千年树，世上难逢百岁人。且无远道思亲累，不及高堂捏子心。堂上二老是活佛，何用灵山朝世尊。平生不做皱眉事，世上应无戒尺人。越尖越角越贫穷，尖角原来天不容。富贵若从尖角起，世间呆汉何西风。求人需求大丈夫，济人需济及时无。茫茫四海人无数，那个男儿是丈夫。人情似水分高下，世事如明月卷书。入山不怕伤人虎，只怕人情两面刀。无求到处人情好，不也随他酒价高。只是少时烦恼少，世人多处是非多。求之满山皆秀色，春来无处不花香。贫无达士将金赠，另有高人说药方。美人卖笑千金易，壮士穷途一半难。少时总觉为人意，华年方知立业难。用心计较斑斑错，退步思量世事难。世上闲愁千万壶，不教一点胜没端。毁身美事作恶日，成名皆在行善时。莫管真心空计较，未有大德享万年。常年败坏真君子，美色消磨狂少年。神仙难断阴致命，皇天不昧苦心人。人恶人怕天不怕，人善人欺天不欺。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只争来早与来迟。平生不做亏心事，半夜敲门心不惊。万事劝人修瞒昧，举头三尺有神明。鬼神可敬不可谄，冤家宜解不宜结。人生何处不相逢，莫因小怨动声色。好意故为人所亲，贪利乃为鬼所笑。贤者不炫己之长，君子不读人所好。善业可为虚着力，是非闲杂莫劳心。良田不由心田止，产业变为人业者。千年田地八百主，田是主人人是客。因地不如心地好，命运在人不在天。有离问的君王岛，有且难满子孙田。不求今日众重贵，但愿儿孙个个闲。枯木逢春犹在岁，人无两度在少年。谁暖水寒鱼自知，花开花谢春不管。蜗牛角上笑雌雄，石火光中争长短。留心学到古人难，立脚踏随流欲转。少儿寡欲言长好，老不求官梦也闲。妙药难医院灭病，横财不负命穷人。多情自古空遗恨，好梦由来这一性。命中只有八合米，走进天下难满生。只能报恩天下少，反面无情世间多。荣宠旁边如等待，贫贱背后福跟随。个人生死个人了，怪人闲事受人磨。一上一退山溪水，一法一复小人性。红粉佳人休说老，风流浪子莫照平。龙游浅水遭虾戏，虎落平王被犬欺。得是猫强似虎，退毛乱凤不如鸡。为人莫做千年计，三十河东四十西。当路莫栽荆棘树，他年年挂子孙衣。天上众星皆拱北，世间无水不朝东。顺利骆驼方称竹，鱼尾奔波始化龙。屋漏偏得连夜雨，船难又遇顶头风。记得少年骑竹马，看看又是白头翁。
美人绝色，元妖舞，乱世多胎是祸根，畜生一度人难度，你度畜生不度人，天作棋盘星座子，谁有源头木有根，昨日花开今日谢，百年人有万年心，北茫荒冢无贫富，玉泪浮云变古今，世事茫茫难自料，清风明月冷看人，守口不谈心就是，知心难得两三人，欲知是情须长胆，会尽人情暗点头，是非只为多开口，烦恼皆因强出头，人生七世古来喜，问君还有几春秋，樱花又怕春光老，岂可教人枉度春，一年之计在于春，一日之计在于晨，一家之计在于和，一生之计在于勤，一朝天子一朝臣，一辈新星一辈臣，一苗露水一苗草，一层山水一层人，门坐书馆闲操心，看来全是论古今，书中有真就有假，是人认假不认真，假作真时真亦假，真作假时假也真，真真假假难分解，假者自假真自真，回忆事情般板下，且假修真破迷津，由来富贵三更梦，何必处处苦用心，湿透人情惊破胆，看穿世间心胆寒，白璧一埋千古恨，黄金难买一身闲，人生究竟归何处，看破放下随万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